好笑，因为今天起完了网龙了，回大船这里拿秤，然后把这些小螃蟹拿回码头那边卖了，卖给那个老婆。我们两个菜色。今天的螃蟹卖了几百块钱，然后和昨天的数收了阿伯1000多，他刚才微信给我的。现在准备去放点地笼，刚才爸爸想了一下，还是要放点地笼吧，然后明天再起。放地笼啊！打包好回去卖货。我经常会发朋友圈，然后朋友圈里的朋友好多都找我买呀，都是识货的。回到家了，现在居民都过来抢。厉害的！我抓好警察啦，没咬了，对吧？哎，来了。辣的。我的老肯定。呢邊咪你好成下咁好？冇。哎，有冇所謂呢？啥想分清干啊？听过？好，來吧，這個怎麼解讀？拐角2個聽吧，上面有多少根嘿？哎，我弄到那就要。那就漂亮，沒好。啊。這錢我睇都唔係咁幾貴。你真係嘥嚟冇睇。啊，等埋我一開。
你之前有评估下价？有多两张？一张。没一张。全是被别人预定的。这个螃蟹也是被别人预定的，所以我妈妈现在。这是我在朋友圈卖的鞋，4000多，最近卖的，给爸爸妈妈吧，然后他们一人一半，这些都要回收的。我爸说留给我用，但是目前不需要，就当做帮他们卖吧，补贴家用。一人一半，看一下视觉。人一半比较公平。来啊，领工资了吗？来喽！来，有气了。其实这些就是卖那些新鲜的钱，就是卖鱼的钱。我到3个分，姐姐好。姐姐，哇，哇，本来6人，我拿正菜。我要送螃蟹给别人了，这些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喜欢鱼妹的记得关注，拜拜。哇，有大货！哇塞，哇，还有藤上！拿个篮子过来。哇，你看这条藤上了没有？又长又粗的。来，哇，还有皮皮虾，天哪，不错。哇，还有膏蟹，不得了了，不得了了，发大财了！哇，这个膏蟹好肥哦！哇塞，还有藤上，都是值钱货，还有皮皮虾，品种好多。抓上抓上，喂，我要跑了！我放这里，值钱货，抓蟹，膏蟹，哇，好多皮皮虾今天，这个好肥哦，这个起码要卖200多块钱一斤，我是估计的啦，倒进盆里。哇，好多小螃蟹！哇，今天好多皮皮虾，可以来一个椒盐皮皮虾。哇塞，好多个，还是有生命的。Hello， 大家好，我是阿鱼妹。今天抓了好多皮皮虾，等一下我要回去做一个椒盐皮皮虾。今天的收获还是不错的，有皮皮虾，有螃蟹，还有藤扇，而且那些螃蟹还挺大的。拿这个炒绑螃蟹，
今天抓了2个大膏蟹，这阿伯已经过来收蟹了。1斤6。巴掌大，这也是巴掌大。现在来做皮皮虾，做一个椒盐皮皮虾。这些皮皮虾都是没有膏的，不过比较肥。还有生命的，回到家了都还有生命的，都还在动，只是没那么生猛啊。冲洗一下，把它冲洗干净。洗干净了，我们现在来腌制一下。首先是用料酒，然后放点黑胡椒粉，再放点盐。这样还要小心吃到水，最好是用个餐具，用筷子把它这些配料弄得均匀一点。腌制30分钟。我们切点配料，趁它还有时间腌制的时候，我们做其他的事情。切成一粒的，切点姜，喜欢吃辣的可以放点辣椒，我放了一点黄米椒。葱花备用，把配料切好备用。腌了30分钟了，这家伙还这么会腌。把这料酒倒掉。点上一口，等它大的时候好吃一点，因为大的会好看一点。我这里炖了一点，煲了一点汤，所以比较吵。这是老式的压力锅做的，所以声音比较大。下至2分之后，然后把它捞出来。
再炸一次，正所谓的一变熟，二变脆。炸了第二遍，虽然炸过2遍之后，这些虾壳都是脆的，里面的肉还是很嫩的。因为炸过2次会蒸发部分的水分，这样比较好吃。椒盐虾一般都是这么做的，不知道大家还有什么做法，可以在评论区留言一下哦。锅里剩了一部分油，我们把刚才切好的配料全部倒进去。炒出味道，然后我们再放虾，关小火，然后把虾放进去，煮虾，还要先跟配料放个椒盐粉。放点白糖，少量，再放点盐，把它翻好。待会儿好嘞，大宝，嗨，小卖部的阿伯闻到味道过来了。再放点葱，上锅。OK。睇大梦有睇大梦。去隔壁家看一下有没有小朋友在家，让他过来吃。有菜？不在家吧？应该。哎呀，叫他们过来吃，他们都不好意思。他们不好意思过来吃，我就端出去给他们吃。因为煮的有点多，我爸妈又咳嗽，他们都不吃这些的，所以拿出去跟他们分享一下。妈妈，这边好点的，Xin bánh à, cho kìa. Nó hả rồi? Hà bố chứ? Hà nó có hả rồi? Nó hả là mày không? Ơi, hả câu hà. Nó rồi. Có hả thôi? Chị Sinh. Thằng Hà là hả nè? Ủa hả ra quay ra. Bột lá được thêm lá ra. Bột lá. đồng đấy mày. Bây giờ với như ba. Con thử như thế nào rồi? Hào chi nè. 好不好吃？Nấm này chi rồi. 誒飲冇嚟嚇？飲下咯。啊？盘子都留给他们那边了，等一下他们吃完就会拿过来，我就回家先煮饭了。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喜欢你们的记得关注，拜拜。Hello， 大家好，我是阿姨妹。今天我们要出去骑网龙，有点面条吃。准备开吃。
吃完就准备去赶海了。我们菜园这里有一个小狗，这边有个黑色的小狗。狗仔不下底呢，不玩的咯。应该是赶海的时候它跟上来的。小狗，小狗。应该是那边的老板的，我们把它搬下去，送它回家。你要擺得個掣喺度，冇事啊！擺佢度個。哇，高興咯！過去，擺杯黑仔，我話你都冇錢收。係啊，啲肥啊，大佬，試下嚇。啊！要等水涨一点才可以开船。哇，有藤扇，还有条仔。这个青苔太重了，我都拿不起来了，等我妈过来。哦，哇呀，哇塞，哦，这个要飙出去了，有好几条藤扇，哇，出货发财了，发财了。藤扇是很值钱的。哦，哎呦，不要跑了！哇塞，出货出货，今天把这个垃圾装回桶里。哎呦，想抓那几条扇上来，就钻到里面去了。哇塞，出货！先放回篮子先，然后再倒进盘里，因为怕它会飙出去。哎呀，一条、2条了，我好像有4条藤扇。哦呦，好生猛了！还有1条啊。3条，哦，还有1条，有4条。哦，还有1条扇，5条啊，5条虫扇啊！哇，这个蚊虫头真好大，我没见过。先把这个扇拿走，要用这种手套才行。教的要有点红啊！出货，发财了，发财！哇，这条鬼婆更大！哇塞！哇，而且好生猛，这个鬼婆！哇，今天的货都是出货，发财了，发财了！把这个青苔拿出来先，好分类一点。这个青苔是可以分解的。时间久了，它会化成为泥，因为这个季节比较多这个青苔，多下雨啊就不会有了。我还看到这个笼里要收货，要把这个笼放了，本来是没有放这个的。好久都没有装过条仔了，红头条。其实货挺多的，就是被这些青苔盖住了，看不到。有一些虾还躲在这青苔里面，要把它翻出来。你看，螃蟹也有，连凤仔也有，虾也有。呢，这里还夹着一个大虾。哎，还有螃蟹，所以要认真翻出来，不然的话就会错过好货。鬼婆好凶啊！你看它的刺。对，这个病人很重，他要拿去看。哇！
哇塞，布满了螃蟹！哇塞，这里又有藤菜了！哇塞，哇，这个粗货，哇，这个藤杉好，哇，真的好粗哦！哦，好厉害哦！粗货，哇！这个笼真的超多螃蟹，数百只都有。这里还有哦，还没有倒出来。戴好手套，抓藤上。哇，这个真的是粗货，拿好拿进，防止它。哟，哎呦，吓我一跳，我怕它飙出去了。还有货，哇，全是螃蟹，而且这个龙青苔还没那么多，没刚才那个那么多。哇，发财了，发财了！先把这些分类好，先第一个笼的货还没分类好就起第二个了，真的是大丰收啊！今天，哇，这个肉瓮好大，这几条都是肉瓮。这条不知道是什么鱼，眼睛大大的，把它放了吧。看这种也是条仔，有3种条仔，这种和这种差不多一样价格，这种就贵一点。哇，这个笼这么多螃蟹！哇，这个笼好像又有黄鳝呢。宝啊，那我看错了。分类，把这个第二个笼分类好先。哇，你看全是螃蟹，可以卖钱了。那些小的等一下就放回摊头，这个垃圾放好。这里还有一条红油，大丰收！今天。哇，第3个笼，哇，满盘都是螃蟹哦！这里还有一条大鱼，这条是鳜鱼，对，鳜鱼。这个螃蟹肥的都黄色了，鳜鱼好大呀，放回柜子。哇塞，大闸蟹！哇，这真的是大闸蟹吗？问一下我爸，还是彭奇？看一下爸，这是大闸蟹不？这是有。哇，怎么这里会有大闸蟹的？而且还是母的。啊？海里怎么会有大闸蟹？有啊，很少抓到哎。哇，天哪！要是多就好了，我很喜欢吃大闸蟹的，因为它的膏比较多。哇塞，好开心哦！来，你看，这种就是彭奇，小小的这个，然后这个就是大闸蟹，它们样子是不是长得差不多？这种就是大闸蟹，表面有点粗糙的感觉，这个彭奇表面就是比较光滑的。我爸说是黄石那边，就是我们一个镇上的，应该是那边的河流下来的，我也不知道，大概是这个意思。真的好，刚才我妈说跑了一只的，我没看到，只看到这一只。怎么会海里怎么会有大螃蟹？真的是什么都有。哇，密密麻麻的都是螃蟹，都是肉蟹。如果这些长大了就不得了了，等一下要把那些小的放了。
货太多了，撑爆了笼，哈哈，我妈要补笼。今天虾也挺多的，都藏在这个货堆里了，这一大堆都是货啊，都是钱呐、一盆的钱呐、挑选出来应该有好几斤虾，还有这些切仔、花芡，不过这个比较小。前几天觉得没什么货，就放了3个网笼，哎呀，没放那么多，好可惜呀、起完了就放了3个，要是我们一共有7个笼，如果全部放完的话，那就是出货了，真的是发财了。这个有半桶小螃蟹了，看，啊，要是这些长大了就值钱了。这个要到春节，过了春节过后才长大，那时候如果抓到这么多的话就发了。半桶螃蟹，准备放了。放完了，这个就是我们今天抓的藤扇，这个要准备装出来，有好几斤重了。回到家了，阿伯收这个藤扇还有螃蟹。好哟，帶個零食定係冇鴨吧？用到有咩？來吧。就是那干喷是好像蛇呀。他们大上。บอกกันในการบอก 一篮子虾，也是这个阿婆收，因为我们回的太迟了，码头那个收虾的老板已经走了。这2天天气不好，所以没有晒虾干，卖了。这几天都是阴天呐、没有太阳。这个蟹也是这个阿婆收。不用转酸了，现在都卖给了这个阿婆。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喜欢我们的点击，拜拜。今天运气不错，卖了差不多1000块钱，好收获。